我们来到了大通4S店新搬的家，给我一个地址，给我一个定位，结果到这个院来了，走到这个院来了。我俩在这等工作人员来呢。这是第3次维修了，已经换2个主减速器了，2个主减速器总成。现在这次究竟换什么我还不太清楚。4月份换了一个吧，等了几个月通知让我9月份来，9月份没来了，一会儿等上班了吧。为了避免拥堵来得早，看看换完了之后，完了试试，咱们看看啥结果，看看啥样。说是厂家说应该是这次是下大力度解决这个后桥异响这个问题。我听那个售后服务的那个维修师傅吧，我跟那个维修师傅联系过，说过这个问题，说是这是肯定他要解决，本身也不是什么太大的问题，看看吧。倒是什么解决方案，咱现在也不太清楚。对，现在不太清楚。就是刚开门，工作人员来了，看看啥情况。那个减速器总成吗？安装去了，专门定做的。专门定做。是的，他愿省得你们师傅以后再费事了。谢谢来了，把旧的卸下来了，这是旧的，把这新的上去。装完了，收拾完了，我可以准备试车了。你跑跑还有你的声音不？试一下吧啊！我让我们自己先试试哈。不用，我们也跟你一块去啊，一块去。你们必须得跟人。对啊。这师傅上来了，师傅跟着试车。前头应该也能听见。就上次试的时候，我们得上出去。出去试。要出去是吗？啊，出去得跑个7、8、18、90得啊。它就是主要是下坡收油的时候声音大。哎呀，但愿别想，这东西有点想了我们也没法。对呀，上次然后说是换个那个传动轴，那个票都到了，给我打电话来，然后我说行了，我说去吧。没等我到时又给我打电话说你别来了，订错了，你换也没有用，换也不会好，你别换了。啊，就是说我们现在换这个是特制的，定制的。定制的。平常你看他怎么想，因为你开的嘛，看他怎么想，然后你就怎么试就行了。上坡不行，上坡一般上坡都不行，上坡别进。只要是加了油门，前面有下坡，前面有个擦下坡的是。下坡收油。这是开始下坡了，有一点。有一点，有，但是比以前小多了。这好像小。以前在这都能听见。对。没有了。先跑吧。有，现在就不好说它是能变大还是能变小。现在我们也不确定，因为不确定，我这车跑1万多公里，我也确定不了，因为他这个买的时候就有是，买的时候没有，要过一会儿就跑会儿就有。对呀，轻多了。上一个那上60就已经特别清楚了。再磨合。对，像这齿轮啥的也不好说。后减速器总成。换完了，试了一下，声音吧，应该是比上次好的多得多了。小很多。小很多吧。现在就有一点不敢确定啥呢？它这个间隙磨合以后吧，它声音是变大还是变小？即将绿灯，直行，随后250米这就不好说，现在这师傅也不好说。这是厂家对我这个车特别那个定制的，因为换了2个，他那有记录，每次都有视频。再试一下，正好前面有下坡，再试试。又上高架了，这会儿以后再测试一下吧。这几乎算没有了，基本就知足了，就算行了。没有，这样能达到这样。基本就没啥动静了。